第252集。哦，君灵犀点点头。文国公府的五小姐，那跟本公主也没什么关系啊。搞什么啊，无缘无故跟我叫灵犀姐姐，喷漆也不带这么生拉硬套的。白花颜觉得自己的脸都被人家踩在脚底下了，可对方是狄公主，于是只好硬着头皮说，不是生拉硬套，我的二姐姐和四姐姐都是公主的姐妹，所以我想我也应该知礼数懂规矩，不然就显得太不懂事了，回了家是要挨说的。她说得楚楚可怜，可君灵犀却完全不搭这个话茬，只扔出一句，你挨说是你的事，本公主管不着，姐姐不是乱叫的，否则就是攀附皇亲要杀头的。说完伸手往场上指了去。嘘，别出声，你们快看，冉姐姐出手了。白鹤冉的确是出手了，就在两炷香已经烧得只剩下一丁点的时候，就在呼兰蝶才拔了20多枚金针正在紧张冒汗的时候，他突然就动了。这一动不要紧，可把在场所有人都吓了一跳，特别是白心眼，被他吓得差点没死过去。因为白鹤冉这针拔得太含糊了，就跟闹着玩似的。他竟然运起内力，两手往前一伸，再往后一拽，用内力将白浩辰身上的36枚银针一起给拽了出来。36枚银针就跟飞针似的，突然从白浩辰身上离开，在空中片刻停留后，又一起飞入白鹤冉的手心。所有针都是针尖朝外，自成一束，被白鹤冉一把握在左手上。这一刻，白星岩几乎以为白鹤冉在公报私仇，拼着比试会输的结果来要白浩辰的性命。他真是吓着了，因为如果白浩辰这样一个死法，他连报仇的机会都没有，保不齐天和地还会给白浩辰扣上一顶为国捐躯的帽子，大办丧事，搞得像个英雄。那自己跟叶家怎么交代，跟郭家怎么交代？那位看起来已经过气，实则还有潜藏势力的叶太后，还不得暗地里做翻手脚把他给悄悄弄死。他越想越心惊，人不由自主地站了起来。可是就当他站起来的时候，白浩辰也动了，就当着所有人的面也从椅子上站了起来，然后活动活动手脚，很快脸上就露出笑容，还冲着白鹤冉鞠了一躬，多谢二妹妹妙手回春，为兄已经全好了。他一边说一边看向香炉，此时两炷香已经全都烧完，白鹤冉赢了，下方也不知道谁最先带头，总之所有人都鼓起了掌，大声地叫着，好好，我们赢了。不但赢了，而且赢得十分霸气。皇子席间也都惊呆了，他们原本以为白鹤冉拖到最后还没拔一根针，这次比试算是输定了。这样虽然罗叶国的针也没拔完，但至少人家拔了，就按针的数量来查也是罗叶赢。却没想到白鹤冉在最后关头竟是以这样霸气的方式一口气将针全都拔了出来。虽然看起来是用内力将针一起吸出来的，高手看问题肯定跟普通人不一样。就比如五皇子君穆峰正小声跟身边的四皇子君穆熙说，看起来是一起拔的，但实际上每根针都有先后顺序，36道银光依次从那白家少爷身上被吸出来，这可不是一般的道行啊。四哥，没看出来呀，咱们这位干妹妹不但医术绝伦，还是个绝顶高手。哼，老师从哪儿弄来这么个极品呢？四皇子看了他一眼，没多说什么，只是阐述事实。她是文国公府的二小姐。五皇子撇撇嘴，跟四哥说话总这么无趣。不过我见你自比试开始以来目光就没离开过那位干妹妹，怎么该不会是动了心思吧？这可不像你啊，你的心不是都应该放在那位身上？他说着往苏化丸所在的方向指了去，却见苏化丸只管低头喝酒，看都不看场上情况，
就像罗叶国君跟他没关系一样，倒是酒一杯接着一杯，越喝越多，喝得脸都红了。君木希皱皱眉，没理五皇子的话，目光却是从白赫然那处收了回来，开始向苏化婉看去。哟，这怎么才拔了这么点儿？我本来想着只要你能在两炷香内拔完36枚针就算过关，剩下的我帮你拔了呢。白赫然没搭理白浩辰，倒是说起呼兰蝶的风凉话，气得呼兰蝶面色铁青，握着针的手开始颤抖起来。哎，真是可惜。白赫然走上前去仔细观察，不但拔下来的少，顺序也错得离谱。你第一针拔的是这里吧？他指向一处。第一针就错了，你应该最先拔左手背上的那一枚，我是不会告诉你的，除非你交学费。呼兰蝶怎么可能给他交学费？他现在满脑子都在想着接下来该怎么办。罗叶国君若真如白赫然所说，自此就废了繁衍子嗣的能力，那么罗叶国可就要变天了呀。如果东秦人再阴损一点，弄个800里加急往罗叶报信，那很有可能不等他们回去，罗叶就已经易主。他越想越憋气，不由得怒骂白赫然。阴损小人，这一切都是你的阴谋诡计，你是故意的，下次狠手残害国君，你该当何罪？啪，突然一声响，殿内所有人又是一激灵，再一瞅，竟是天和帝摔了一只茶碗。简直一派胡言！老皇帝不干了。比试是你们提出的，比试的方法也是你们布下的，甚至连赌注都是你们定的。现在出了事，你来指责朕的公主，你们罗叶哪来的胆子？呼兰蝶一哆嗦，没敢接话，倒是白赫染开了口。是啊，真不明白大国师是怎么想的。相对于你给我哥哥下的死手，我这已经算是手下留情了，否则我若跟你一样下的是死针，现在你们的国君已经一命呜呼了。怎么，你非但不知道感激，还反过来指责我？只许你们罗叶放火，不让我们东秦点灯啊？到底是罗叶附属于东秦，还是东秦附属于罗叶？我怎么感觉本末倒置了呢？那要不这场作废，咱们重新来一次，这一次我给你们国君下死针，如何？呼兰蝶再也不敢接这个话茬了，因为他心里清楚，论针法他的本事远远不如白赫然，再比一次结果也是一样，而且还会让贺兰峰直接丢了性命。他方才是太冲动了，这件事还有的回转，只要他赢了第二轮，毒死这个丫头，他就可以静下心来想办法。贺兰峰的伤也不是治不好，大不了就抬回呼兰家，家主出面肯定是有希望的。于是他不再接话，只表示自己愿赌服输，希望白赫染将剩下的针拔出来。白赫染冷哼一声走上前，同样是手一挥，剩下的所有针都被内力吸出，只是这一次没有握在他手里，而是手再一挥，金针整齐地落到了边上工人端着的托盘上。他再朝呼兰蝶伸出手，来，把你手里拔完的针还给我，本公主的金针贵着呢，你们可别想占便宜偷我的针。呼兰蝶鼻子差点没气歪了，谁稀罕你的金子？于是一扬手，将拔出来的20多枚针朝着白赫然甩了出去，这一甩，金针就散了花，人们只见无数金光奔着白赫然而去，连帝后二人都跟着紧张起来。可白赫染却不紧张，非但不紧张，他还以其人之道还其人之身，迎着那些扑面而来的金光，就把手里36枚银针也给甩了出去。金针与银针相遇，瞬间就有20多枚银针被金针给刺断，落在了地上，而剩下的银针则直刺向呼兰蝶，让他避之不及。金针却很听话，白赫然广袖一挥，兜起一股内力，就让那些金光在空中转了一圈，自成一束，落回到了他的掌心。他将那些金针在掌心搓了两下，方才一并甩入托盘内。这样做不为别的，
只是怕那毒衣在针上做手脚，到时候工人拿去消毒清洗时很容易中招。再看呼兰蝶，他就比较尴尬了，因为剩下的银针都扎在了他的脸上，让他的面部一点表情都做不出来，甚至连说话都费劲，只能发出呜呜的声音。白赫然的脸也沉了下来，他告诉呼兰蝶，我没给你下毒，这些针也没刺到你要命的穴位上，只是给你一个小小的警告和教训，提醒你要知道天高地厚，这里不是你一手遮天的罗叶，这里是冬秦，是一方你们罗叶穷极一生都无法染指的大地，莫要到我冬秦疆土上撒野，否则这里将会成为你们永远的梦魇。拍手声再度响了起来，白赫染的话引起了所有冬秦人的共鸣，纷纷拍手喝彩，就连天和地都不住点头，笑呵呵地跟陈皇后说，咱们的干女儿真是霸气。陈皇后十分自豪，那是本宫看中的闺女，怎么可能是平凡人。在确定这些针没有被动手脚之后，呼兰蝶手忙脚乱地将脸上的针拔掉，这时再看还瘫坐在椅子上的贺兰峰，只觉身上凉意透骨，来自国君的怒视让他几乎当场就跪下来磕头，但是最终贺兰峰什么都没有说，只是自己站了起来，身子晃了两晃，然后默默地走回席间，但是在经过呼兰蝶时却低声留下了一句话，如果下一场不能赢，你就不用回罗叶了。呼兰蝶知道这是国君给他的最后一次机会，虽然平日里仗着一身毒术能将这位国君拿捏得死死的，但事关国之大计，他还是无力同贺兰峰对抗，更何况若是因为这件事让贺兰峰失去王位，呼兰家族也不会轻饶了他。他深吸了一口气，将银针放回针套里，立即有工人上前收缴，因为在千秋万岁殿上是不能带武器的，针也算。他顺从地将针交给工人，这才又看向白赫然，面色阴沉地道，天赐公主好针法，本国是输了，但是你莫要得意太早，咱们还有一个生死赌局，本国是绝对不会在手下留情。来吧，亮出你的毒药，让本国是开开眼。这话出口却换来了白赫染看傻子一样的目光。什么叫亮毒药？白赫染问呼兰蝶，怎么个亮法？呼兰蝶一时没反应过来他这话是什么意思，随口就道，自然是将你要用的毒药拿出来，我们交换一下。说完还冷笑了下，哼，天赐公主该不会是没有准备吧？白赫然更纳闷了，我平白无故准备毒药干什么？你这笔毒本就是临时起意，我怎么可能提前就有准备？再说皇宫大内宫宴之上，还当着东秦帝后的面，罗叶国师，你可别告诉我你身上藏着毒药，你们罗叶到底想干什么？造反不成，叛主不成，安的到底是什么心？他声色俱厉，越说越来气，此番罗叶人入我东秦，嘴上说是朝贡，可实际上打的到底是什么主意，只有你们自己知道，随身带着毒药在帝后跟前晃悠，还真不拿自己当外人呢。他这一发难，君木林也不干了，猛地一拍桌子大声道，来人，护驾。立即有大量御林军冲进千秋万岁殿，将天和地与陈皇后都保护起来，另还有两队将在场宾客也保护在身后，却唯独留了罗叶国君贺兰峰和苏化婉在外头，好生尴尬。朋友们好，我是本书男主君木林，对，没错，就是被白鹤染迷得神魂颠倒的那个没出息的，希望在大家的支持下，我能反转地位，成功逆袭吧。陆青竹播讲。